观众朋友早安，欢迎收看7月28号星期五的《公视早安新闻》，我是郑威仁。首先带你来关心到的是台风动态，中度台风杜苏芮目前中心位置在澎湖的西南方海面，向北西来移动，暴风圈正笼罩苗栗以南、南投、花莲、台东的陆地，还有澎湖、金门地区，各地的风雨仍在持续。今天宣布停班停课的地区，带你来关心到有高雄市、台南市、屏东县、澎湖县、金门县。台东县延平乡的红叶村红叶国小，还有台东县海端乡力道村、雾鹿村、海端村新武部落。而受到台风的影响，今天海空运国内的航线还有船次航班，多数都是取消的。民众在出发之前要留意相关资讯。杜苏芮台风为台东是带来了强风豪雨，昨天晚间再度降下暴雨。由于雨势猛烈，导致台东市的道路出现多处的积淹水。由于已经是2天来第5次淹水，让民众相当无奈。金峰乡嘉兰村也因为雨势太大，溪水水位高涨，对居民进行预防性撤离。杜苏芮台风的大雨狂炸，台东27号晚间再度降下暴雨，导致台东市区道路多处积淹水，民众外出每一步都得小心翼翼，因为水深已经来到小腿肚，就怕一不小心会滑倒，整条马路变成溪流，淹水淹到居民好崩溃。淹第几次了？啊，帮好几次了呢，这边不知道第几次了。放我哎。台东市区27号晚间再度出现积淹水，2天来已经淹了第5次，让民众相当无奈。至于金峰乡嘉兰村，曾在88风灾时大水淹进村落，导致数十户民宅受损。入夜后雨势太大，溪水水位高涨，乡公所对居民进行预防性撤离。目前我们的要撤离从保全户跟比较危险的地方，大概是有50户。台风带来豪雨，根据气象局网站资讯，27号凌晨0点到28号5点半为止，屏东西大武山测站已降下904毫米雨量居冠，台东金针山测站也有708毫米。另外，包括屏东大汉山、台东利嘉林道、高雄南天池和台东金峰测站都降下超过500毫米雨量。而接下来到了明天的上午，随着台风从金门逐渐进入中国的福建，金门的雨势在明天上午会很大。另外呢，在台湾本岛跟澎湖，明天上午降雨有机会稍微缓和一些。不过从雨量图显示，各地尤其是中南部以及东部、东南部地区还是容易有阵雨出现。至于今年第6号台风卡努，已经在28号凌晨2点发展为轻度台风。气象局表示，短期对台湾没有影响，由于还有一定的距离，未来是否发布海警的不确定性很大。不过接近台湾时，预估会升级为中度台风，影响台湾的时间点大约在8月1号到2号。记者张明哲、郑维仁、吴吉昌综合报道。气象局持续的针对杜苏芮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虽然强度有稍微减弱，而且暴风圈有变小的趋势，不过目前对于台湾来说是风力正强的时候，包括了高雄、台南以及屏东县是在今天的清晨紧急宣布今天停课。那么澎湖的东极岛是出现了15级风，另外在高雄、台南也出现10级的强阵风。带你来看到气象局的最新台风快报。气象局持续针对今年第5号台风杜苏芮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目前仍然是请苗栗以南地区、花东、澎湖跟金门持续严加戒备。台风目前的位置已经来到了澎湖西边大概70公里的海面上，随着台风往北西方向移动，大约在今天早上的9点到10点之间，中心很有可能会通过金门附近。我们预计金门很有可能在今天早上出现14级左右的阵风，或平均风超过12级以上。在昨天的凌晨，在高雄跟台南的测站已经侦测到10级的阵风了，有些沿海跟空旷的地方甚至有来到11到12级。而随着台风的北上，在清晨3点到5点之间，澎湖地区的东极岛也出现了15级的强阵风啊，包括了澎湖的马公稍早也侦测到了13级的阵风。而除了这些离台风比较近的地方之外，
目前在台湾北部，包括了基隆以及台北，目前也有到7到9级的阵风啊，所以提醒大家在未来外出的部分的话，要特别留意强风所造成的影响。目前台风的话，大概是在澎湖西边70公里的海面上。那我们预计大概在随着台风逐渐往北北西方向前进，今天早上9点到10点会通过金门附近，随后的话则是会登陆中国的福建，随后的话有逐渐减弱，而且变成热带性低气压的趋势。所以按照目前的路径来看的话，大概在今天中午之前，台湾有机会脱离到暴风圈，但是澎湖跟金门的话，时间则要再晚一点点。整体台湾附近的海域以及包括离岛要脱离暴风圈的话，可能要进到傍晚过后。一定要特别提醒的就是，金门在风雨未来这一段时间会逐渐的加强，而且会变得非常的剧烈，所以要特别严加戒备。而至于澎湖的部分，现在刚好就是台风最接近澎湖的时候，因此风雨是最大的时候。那预计今天下午过后，风雨有机会减缓，但是整体要减缓，可能要等到晚上之后。而南部地区的话，最大的风雨时间已经过去了，不过在未来几个小时，在沿海还是会有比较接近10级左右的阵风出现，要到上午之后才会逐渐的缓和下来。另外，包括在东半部还是要留意雨势，而至于北部跟马祖还是要留意间歇性的强风，中部的沿海也要留意有强阵风的出现。为您插播最新消息哦，刚刚在宣布了停班停课消息的情况下，是嘉义县在刚刚也宣布今天是停班停课，而持续来关心到台风的动态，杜苏芮的海陆警还没有解除，而今年的第6号台风卡努哦，紧接着在今天的凌晨2点正式生成，气象局就预测未来它会朝着西北的方向来移动，目前对于这个本周台湾的天气是不会有太大的影响，而预计下周将会通过琉球海面，而至于在经过台湾北部的外海时，会靠近台湾还是持续的向北方来行进，仍然需要再观察。而目前台湾还是要留意到的，就是杜苏芮所带来的强风豪雨，其中在降雨的部分，今天在台东还有屏东依然是会有出现超大豪雨，另外在高雄以及花莲则是大豪雨的等级。预估今天上午暴风圈会离开台湾本岛，各地的天气白天风雨就会稍微的来减缓，而气温方面，没有下雨的时候，白天高温依然普遍会有31到33度。再来关心到风浪的部分，再次提醒大家，目前正是杜苏芮风力正强的时候，因为风力达到7级，阵风10级以上。除了台湾本岛要留意强阵风以及长浪的发生，目前杜苏芮已经在澎湖这边的西南70公里海域，所以澎湖还有金门今天会有12到14级的强阵风，要特别的来注意。关系完国内的台风动态，持续带你来关注的焦点是联合国世界气象组织以及欧盟的哥白尼气候变化服务27号是发布了官方资料，证实2023年7月将成为人类历史上有记录以来最热的月份。今年7月至今，已经出现有记录以来最热的3周，有记录以来最热的3天，以及有记录以来同期最高的海洋温度。This anomaly is so large with respect to other record-breaking months in our record that we are virtually certain that the month as a whole will become the warmest July on record, the warmest month on record. In all likelihood, we have never experienced a world so hot.In modern history. 欧洲、北美各地发生极端高温天气，意大利、希腊、阿尔及利亚以及附近邻国都发生致命野火。气候变迁带来的伤害，还包括孩童被季风降雨冲走，一家大小逃离野火，以及工人在户外于炙热中倒下。 The era of global warming has ended. The era of global boiling has arrived. The air is unbreathable. The heat is unbearable.And the level of fossil fuel profits and climate inaction is unacceptable. 部分专家认为，今年7月很可能是12万年来最热月份。专家们一致认为，多出来的热主要来自与化石燃料相关的使用。根据哥白尼气候变化服务的资料，全球最热的一天出现在7月6号，有记录以来最热的23天都落在这个月。7月前25天平均气温摄氏16.95度，远高于2019年整个7月的16.63度。
台湾部分气温上升速度比全球快，中央气象局统计，台湾近100年均温每10年上升摄氏0.11度，近30年则每10年上升0.25度，相较全球均温上升0.08度以及0.21度。专家预估极端降雨频率增加，干旱时将更干。公视新闻综合报道。带你来看到今天的早餐速报。首先来看到《中国时报》的部分，美国联准会是持续的对抗通膨，宣布要升息1码，利率区间来到5.25%到5.5%，达到22年来最高的水平。联准会主席鲍尔指出，通膨已经有所缓和，但回归目标2%还有一段长路要走，保留升息空间，明确表示今年不会降息。接着看到联合报的部分，中研院在昨天更新经济预测，大幅下修今年经济成长率到1.56%。下修的主要原因是全球经济放缓，终端需求不振，但民间消费升温。另外，国发会也公布了6月份的景气灯号，依然是代表低迷的蓝灯，这也是自去年11月以来连续第8颗的蓝灯。最后看到《自由时报》，前年台中一名何姓无照柔道教练重摔7岁男童致死案，何姓男子拒绝认罪，也没有道歉赔偿。法院在1、2审都依成年人故意对儿童犯伤害致人于死罪判刑9年。最高法院昨天驳回上诉，维持9年刑度，全案定谳。男童父母表示对这个结果不能接受。汉光演习昨天第4天，在巴黎北堤沙滩进行反登陆操演，模拟敌军登陆成功，国军是成功的歼敌夺回据点，但因为台风的因素，取消海上兵力，还有部分的空中兵力。台北港同为大台北中枢防卫铁三角进行防卫演练，蔡总统也亲自到场示导。扮演敌军的 AAV 拐2栖突击车向巴黎北堤沙滩发起进攻。敌方阿帕契攻击直升机从空中向地面防守部队进行火力攻击。面对敌人登陆，守备的国军立即增援，发起反攻。在烟雾弹掩护下，守军人员从云豹甲车冲下来，发起地面进攻。M60A3 战车长程打击，20机炮火力压制，阻绝敌人继续推进。陆海军进入海滩，陆军航特部攻击直升机进场，对敌军做最后的火力扫荡。汉光39号演习第4天，在巴黎沙滩进行反登陆操演。因为台风因素，取消海上兵力跟部分空中兵力。总统蔡英文则亲自到场示导阻绝设施。这次的演习让国人也让世界看到我们守护国家的决心。护卫大台北中枢，除了巴黎沙滩、淡水河口，也是防卫铁三角的台北港，则进行要港防卫演练。敌军黑鹰直升机降落，敌方部队意图强攻抢夺台北港，双方展开激烈攻防。我方守备部队运用火力压制，控制局势，歼灭来袭目标。国军强调，演习就是为了验证部队战训成果跟国土防卫作战效能。今天我们的两岸的情势，或是我面对的军事威胁都非常的清楚，我们会尽全力来防卫国家。透过这些演习啊，我们更有信心，对于这个守护乡里或防卫国家啊，我们官兵都会全力以赴。汉光演习连续2年的重心都放在北部，这也显示我方研判，万一台海真的发生冲突，共军直接攻占台北的政治与军事中心是最有可能的。以上是记者欧荣、谢振林在新北巴黎的采访报道。苗栗铜锣的客属大桥桥下不断传出倾倒废弃物的事件，县府获报清除，不过却发现底层有彩色污泥，送验后确认重金属镉超标8倍，震惊地方。县府表示，倾倒的时间点相当久远，已经抓不到行为人，正在筹措经费来清理。废土堆里面混杂着红色、橘色的污泥块，有民众检举，苗栗县铜锣乡客属大桥下这块闲置空地，10多年来被弃置了各式各样的废弃物。县府今年6月派员清理，意外发现底层的彩色污泥，送环保局检验结果26号出炉，重金属镉测值每公升8.34毫克，比公告标准值超标8倍。我向环保局报案，用报案的方式，还有列管编号码，然后要求来采样废土。
然后昨天告诉我们说，这个有那个废土里面验出是有害事业废弃物镉超标。我觉得这样子倒废土很夸张，尤其是有毒的。那然后经过雨水冲刷，其实就会跑到下水道，然后跑到水沟里，那就会很担心农作物被污染。民众大喊夸张，更担心长期雨水冲刷影响附近农田。事实上，这块空地旁上个月21号才被弃置大量的建筑废弃物。县府表示，这块土地为县府所有。早年向国有财产署申请拨用，但却闲置至今。目前土地管理单位为公务处，由于弃置废弃物时间久远已不可考，后续将等找到经费后展开清除作业。它这个年代太久远了，根本找不到行为人了，所以这个我们县府会请土地管理单位来清除了。其实这个问题不多啦，我们当初抽是抽那个蓝色的土了，这跟一般的土混在一起，我们那整堆我们就打包起来盖起来，经费下来没办法处理掉这样的。在寻求经费之后，然后再跟环保局讨论一下，看怎么清啊。原则上，我们因为那块土地我们没有在使用，我们就会交还。目前已清理的废弃物都以太空包打包，暂置在空地周围。环保局说污泥量不多，初步评估没有污水扩散的问题。公务处则强调正筹措全面清除的经费，整地完成后将交还国有财产署管理。记者明凤龙涛苗栗报道。去年第3波新冠疫情大爆发，清冠1号抢手，还有不少民众因为长新冠去看中医调养身体。去年中医就诊人数成长20%，导致健保平均点值低于0.9。健保会同意动支3.12亿的预备金来弥补中医总额不足，这也是国内史上健保首次因为传染病疫情动用预备金。有些人生病会选择看中医，尤其去年5月新冠肺炎疫情大爆发，国人抢看中医，拿清冠1号或是调理长新冠。根据健保署统计，去年中医就医人数668.3万人，较前一年增加20%，导致健保平均点值低于0.9。因此，卫福部健保会26号开会，同意动支3.12亿元预备金，以弥补中医总额不足。而这也是国内史上健保首次因为传染病疫情而动用预备金。经过中医界那么启动这样的申请之后，那我们在健保会经过讨论之后决定呢，这是我们第一次那么运用这样的机制，那么共计2剂呢，那么回补3.12亿。民众本来是10个人里面有3个看中医，那健保是给10个人的预算，结果是10个人里面固定有4个人来看中医，所以就医的人数就很增加。所以健保点数就是医疗院所向健保署申请的健保费用点数。医界人士认为，当健保点值越低，给付打折，不仅中医诊所面临成本压力，西医部分医院也可能以收入减少为理由，更难替护理人员加薪，造成部分药师、护理师离职潮，间接影响民众就医品质。健保的点值下降，造成这个点值连9毛钱都拿不到的一个情况的话，势必会加重整个医疗环境的恶化，而医疗环境恶化，最后受害的其实是我们的民众，因为民众可能等候病床的时间就会延长。健保署强调，除了中医以外，医院、基层及牙医等3大总额也会在健保会上一并评估，但目前均未达动支条件。后续将持续关注各总额112年各季的点值状况，如果达预算动支条件，将向健保会提案争取经费挹注。记者赖淑敏、张国良、陈信龙台报道。中华汽车日前发生网络资安事件，有部分的资讯系统遭遇骇客攻击。虽然当下立即启动防御机制和复原作业，不过还是有部分的产线受到冲击。中华汽车发布重讯，表示经过检修，已陆续恢复生产。而至于停工减少的产能，将以原定8月岁修进行调整，对公司没有重大影响。中华汽车23号经传部分资讯系统遭到骇客攻击，尽管当下立即启动相关防御机制和复原作业，不过还是有部分产线受到影响。因为网络的防守来讲出现了一些问题，经由远端桌面的方式连线到了一些比较重要的主机。那因为有一些重要主机可以控制到它里面的一些的这个电脑，
所以在产线上面的一些电脑来讲呢，就遭受到勒索病毒的一些攻击。中华汽车低调仅以重讯回应，表示这次资安事件造成部分产线停工，经过检修后已陆续恢复生产。至于停工减少的产能，将以原定8月岁修进行调整，对本公司没有重大影响。不过，中华汽车除了30品牌车外，也代工组装乘用车品牌 MG 车款，由于销售供不应求，引起各界关注。这次系统遭害是否影响交车？中华汽车则表示已经恢复 MG 生产线。各企业也必须要在治安的人员管理 SOP 以及治安防护的各种技术上的条件都要有所提升。好，这个是不分公司部门的。那我们的速发部以及各目的事业主管机关也会不定期的进行治安的稽核。国内屡传资安疑虑，有资安专家指出，台湾每周受攻击的次数是全球平均的3倍以上。呼吁除了要加重资安法规的罚款外，透过资安保险以及培育资安人才和技术也相对重要。记者袁子郭俊霖台报道。巴黎奥运倒数1年，国际奥会没有邀请侵略乌克兰的俄罗斯以及盟友白俄罗斯，但是两国的运动员仍然可以用中立的个人身份参赛。乌克兰对此表示失望，原本宣布要杯葛抵制两国选手出赛的项目也陷入两难，因为这反而可能会伤害到自家运动员的权益。3届乌克兰拳击冠军哈尔齐兹正努力备战个人生涯第2次的奥运资格赛，但26岁的他说，如果入侵的敌国俄罗斯与白俄罗斯运动员被允许以中立身份参加比赛，他宁愿放弃。Потому что если они их допустят, то, скорее всего, мы не поедем. Ну, я, например, мне бы не хотелось ехать. Не хотелось бы ходить, потому что, сложно, когда, например, друзья гибнут, воюют, а ребята, которые, многие из них, я думаю, они тоже и военные, а они будут там ходить. 1年前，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之后，俄罗斯与盟国白俄罗斯运动员被禁止参加许多的国际比赛。乌克兰希望奥运会也能全面封杀双俄选手，4月宣布禁止乌克兰运动员参与有俄罗斯跟白俄罗斯选手参加的赛事，否则将被剥夺国家代表权。不过，国际奥会仍然开放双俄选手以个人中立身份参赛。虽然不想跟敌人同台，部分乌克兰选手也反对杯葛政策，认为损及为国争光以及缔造运动生涯高峰的机会。乌克兰体育部长、前奥运金牌击剑选手赫塞特表示，现在要不要改变立场很难决定。З іншого боку, і ми не можемо бути поруч з ними. А з іншого боку, ми наказуємо наших спортсменів, що вони не виходять, тому що вони готуються, вони хочуть вийти, перемагати, ще раз показати наш прапор, знаєте, піднятися на п'єдестал, якщо вони виграють. 乌克兰当局正在讨论国手是否可以与中立身份参赛的双俄选手同场较劲。国际奥会则表示谴责俄罗斯的入侵，但必须因应复杂现实，认为乌克兰的抵制违反了奥运精神。红日新闻是何中编译。印度今年的雨季发生异常暴雨跟洪灾，导致番茄产地被大水淹没，也造成了番茄产量大减，售价飙涨5倍。有不少民众干脆选择不吃，还有不少的餐厅以及像是麦当劳等连锁餐饮店都停止供应番茄。市场小摊上红彤彤的番茄看得让人食指大动，但仔细一看价格，1公斤要180卢比，相当于台币69元，是过去售价的4到5倍，吓跑了不少民众。हम मार्केट में टमाटर तो मिल रहे रोज का रोज भाव बढ़ते ही जा रहे हैं। कल कितने रुपए से खरीदा था? कल खरीदा था 160 रुपये किलो, आज तो 180 रुपये किलो। 番茄是印度美食的重要材料，几乎每3道菜中就有1道会使用番茄，因此需求居高不下。但受到极端气候冲击，印度今年的雨季出现了严重暴雨跟洪灾，造成国内番茄产地被大水淹没，严重影响产量。加上洪灾也影响交通运输跟配货情况，让原本就处于生产淡季的番茄价格水涨船高，批发价格一口气涨到了3到4倍，有些地区甚至涨到5倍。1公斤的番茄几乎比1公升的汽油还贵，特别是因为印度日前才刚涨价过牛奶跟新香料的价格，因此就算政府介入，企图稳定物价，以较为便宜的价格供应番茄，但消费者依旧兴致缺缺，有些人甚至干脆不吃了。
भाई मैंने तो टमाटर खाना ही छोड़ दिया है। 140 रुपए किलो भाव बिक रहा है, वो भी जो जैसा चाहिए ऐसी क्वालिटी में नहीं आता है और सभी सब्जी का भाव बहुत ज़्यादा है तो इसलिए पब्लिक को बहुत परेशान होती है, महंगाई भी इतनी बढ़ गई है।由于品质跟成本的问题，包括麦当劳跟 Subway 等全球连锁速食餐厅也开始在沙拉、三明治或是其他的餐点中停止使用番茄。同时，为了因应通膨问题，也推出了价位更低的餐点来吸引消费者。在印度，国民2022年到2023年的平均月收入约为6000台币，加上吃素的人口众多，因此相关的蔬菜价格起伏，很容易冲击政治发展。今年3月，咖喱食材之一的洋葱价格飙涨，也曾经引发洋葱之乱，甚至差点动摇了印度政治跟社会安定的根基。国人新闻陈胜编译。有一名丹麦男子花了10年的时间，他不搭飞机，选择用火车、巴士、船只还有徒步的方式走访全球203国。目标完成之后，在26号回到丹麦，受到亲人热烈欢迎。派德森兴高采烈地走向货柜船，久别的妻子、父亲等亲人一个个上前给他大大的拥抱，恭喜他完成了环游世界的梦想。现年44岁，原本在航业服务的派德森，受到父亲转给他的一篇文章的启发，2013年10月10号展开环游世界的旅程，完全不搭飞机，而是搭火车、巴士、船只，甚至是靠2条腿用走的，把全球203个国家全部走透透。最后一个目的地马尔地夫5月底完成后，派德森就打包回府。Whichever country I'm in is my favorite country, and look how lucky I am. It's Denmark. 2020年1月离开密克罗尼西亚之后，派德森转往香港，孰料受到疫情的影响，在香港一待就是2年。国境重新开放后，他离开香港，造访了帛琉在内的大洋洲国家及太平洋岛国。派德森和女友间的感情，尽管有千山万水的分隔，却丝毫不受影响。过去10年的时间里，女友出国探望他27次。第10次旅程，派德森向她求婚，但不巧的是因疫情的关系，两人最后是以线上婚礼的方式结为连理。He's very stubborn, and when he has a goal, he wants to reach it. And 金氏世界纪录上第一位不搭飞机环游世界的人是英国男子葛兰姆休斯，但他旅程期间曾经回国2次，而派德森是203个国家一趟全都走过后了才返国。公视新闻王慧文编译。焦点回到国内，持续来关心到的是台南市，从今天凌晨1点半开始，市区各地就陆续刮起了强阵风，还夹带雨势，许多民宅阳台的盆栽，还有商家的招牌都被吹落到地面，活动招牌也被吹走，不少的路树被吹倒。所以市府在上午6点的时候公告，由于目前台南有多处的车站平均风力达到7级，阵风达到10级，为了顾及市民的安全，宣布今天停班停课。画面上可以看到，今天清晨在台南地区风势仍然很大，许多的路树不堪强风的吹袭，纷纷倒下。截至到今天早上6点半，一共有停电的是32339户，而目前仍然有4588户抢修中。市府虽然在昨天晚间公告，今天星期5的是正常上班上课，不过由于目前台南有多处的车站平均风力达到7级，阵风10级，所以宣布今天停止上班，还有停止上课。杜苏芮台风侵袭，那么高雄27号深夜的风势强劲，有多处都出现了路树倾倒，还有招牌铁皮倒落、停电的情形。根据台电的统计，高雄停电总户数超过了1万户。市府统计，那么到昨天的晚间10点为止，路树倾倒累计有55棵，都在持续的排除恢复中。受到台风的影响，高雄地区27号入夜风雨越来越强，有好几个行政区出现无预警停电，台电人员紧急到场抢修。随着入夜，多个区域刮起了强阵风，路树传出灾情，放眼望去，一整排路树都倾倒，直接横躺在大马路边。杜苏芮台风越夜越加剧，瞬间阵风更是来到8到10级，在高师大附近有5棵路树都无法抵挡风雨，一颗颗的倒下，还砸中了学生的机车。是街道通
司来救车的。对，没错。树倒地点不止一处，林雅区广西路上大树就这样压在人行道上，旁边就是学校，幸好发生的当下没有人经过。在鼓山区出现机车骑士因为风雨太过强劲撞到前方大树，幸好只有手部轻微受伤。截至27号晚上10点22分，高雄市路树倾倒的灾情累积已经有55棵。在屏东满洲乡港口溪水不断暴涨，垦丁香蕉湾还有龙盘公园也拉起了封锁线，禁止游客靠近危险区域。位于土石流警戒区的乡镇部落也陆续撤离村民。封锁管制的时间是在今天的中午12点，一定要下山。屏东有好几个原乡位于土石流警戒区，目前全县共撤离361人，其中以来义乡同时属大规模崩塌警戒区，撤离197人最多。27号中午开始禁止进入来义部落。记者沙燕、其中建刚、陈焕宇、孟昭全综合报道。台风来袭，花莲地区也降下大雨，让秀姑峦溪还有花莲溪都出现暴涨。中横公路也有多处路段出现边坡土石坍落，还发生路基被掏空的现象，造成交通中断。在天祥，目前是有100多位的民众还在山上，公路总局将视雨势发展，尽快回填。至于吉安乡公所，也针对了太仓、南华、福兴村等土石流红色警戒区进行2次撤村。桥下溪水湍急，一片灰蒙蒙。仔细一看，秀姑峦溪溪水暴涨到柱子上的红色区块，距梁下仅2公尺。这里是花莲的玉里大桥，受到杜苏芮台风持续大雨的影响，公路单位不排除预警性封闭。而花莲溪同样溪水高涨，尤其出海口，水甚至快淹到路面，有民众则前来观浪。有看过变成这样子的状况吗？有啊，这次是蛮夸张的。对啊。而迎风面的东部地区雨势一波接着一波，也造成中横公路117.4公里处的边坡大量土石坍落，更发生路基被掏空，出现了一个大洞，交通中断。唯一通行的便道也是落石布满路面，根本无法通行。公路总局将视雨势的状况尽快回填，目标是在28号上午恢复每天5次的通行。大雨下不停，花莲单日累积雨量超过300毫米。安全考量下，吉安乡公所针对太仓、南华、福兴村等土石流红色警戒区域进行撤村。乡长逐户访查解说，并协助安置。总共有44户，132人的户籍数，但是实际居住102人哦。所以我们要针对于这一些100余人要来做撤离，就整家住一间嘛。所以说吃的什么都不用烦恼，那是很好的。在访台期间，山区则发生登山事故。日前在宜兰3星池秘境失联的廖姓山友失联已经超过60小时，逐渐逼近搜救黄金时间72小时。消防员一早仍持续冒着风雨搜索，妻子也在原地苦苦守候，盼奇迹发生。我们先走一段。桃园也有发生登山的意外，警消获报25号一群山友12人前往复兴区唐穗山纵走，其中一名周姓登山客却失联，搜救队目前持续扩大搜索中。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是迈入到超高龄社会，位在北投的秀山国小预定地，因为少子化的没有需求的设立，那么因此呢，卫生局就打算要在这个地方来新建长照园区。在地的里长表达欢迎，开发案在昨天审查，有环评委员就关切基地位在山坡地，要因应极端暴雨的冲击。走进这处山坡地，平缓处有小小农场，由北投区秀山里办公室协助管理。这里原本是秀山国小的预定地，不过受少子化冲击，加上老年人口增加，学校用地已经变更成卫生及社会福利设施用地。台北市卫生局打算推动北投长期照护园区的开发案，不少年长里民引颈期盼，希望早日动工。我老家家了，我马上还上下课。早上去，晚上回来，这他可以是期待的。对，因为很期待，早一点最好了。老人的这个游乐设施啊，聚会场所啦，以及这个游泳池啊，健身的地方啊，他们都会涵盖在这里面，而且有很多的停车场，
这些都是地方的需求啊。不过，里长听闻预定地附近有历史建筑、陈家墓园、水磨坑遗址等等，可能影响开发。他强调，这些文化遗址离基地还有一大段距离，希望不要因此延宕开发。小案件在台北市环保局进行环评审查，针对开发基地位于山坡地，有环评委员关切极端气候可能带来的冲击。未来气候变迁之下暴雨发生的可能情境，尽量在规划、设计、施工、营运各个阶段，都应该要纳入因应极端暴雨发生情境的这种韧性设计的这个对策及工法。台北市已经迈入超高龄社会，65岁以上人口占全市20.9%。北市卫生局以在地老化的原则来推动，基地占地2.64公顷，将建设2栋地上4层、地下1层的建筑物，提供失能照顾，有400床长照床柜，还有日照喘息、银发住宅等服务。记者林俊梅、陈昌维台北报道。台北市金华社宅的基地位在旧台北监狱范围。日前有团队在作业时意外发现2件文物，疑似为史前陶。从陶质来研判接近圆山文化，立即暂停工程。后续要办文资审查，专案小组会勘，决定是否给予文化资产身份。它是一个陶器的一部分，就是陶板。外表砖红色带土色的碎块，考古学家研判这是史前陶的陶把。另外带点厚度的这块，则疑似是用来支撑陶罐的传统器具陶支脚。所谓的陶支脚呢，就是它会有3只脚，作用是什么？它上面可以放一个瓮。这2件疑似史前陶的文物，是从台北市金华社宅基地的台北监狱围墙遗迹旁所发掘的。当时开发单位正在进行尖底明沟提取作业，底部意外出现这2件文物。团队研判陶质接近圆山文化，距今约3000年，是台湾北部最重要的新石器文化。像这样类型的陶把，在圆山有看到，在训陶湖有看到。所以现在到底是要把它放在圆山文化，还是放在训它的早一个阶段？目前还说不准。金华社宅基地视觉的时候就已经挖掘出数百件的文物，历史还可以追溯回清朝的尖底明沟、熏蒸室还有放脚基础。现在又再度发现疑似史前陶，已经立即停止取决，将会在下周办理文化资产价值审查会勘。目前这个东西是重大发现，所以说我们都有请就是这个工地这个施工基地这边暂时先停工，然后原则上应该会尽量会朝原则上应该尽量原地保存的方式去做处理。文化局表示，将会邀集文资委员共同研商尖底明沟是否给予文化资产的身份，后续依文资保存法来办理。都发局则表示，原先计划是保存遗构，并且展陈，使遗构跟社宅共存共生，会依文资会议决议来做后续决定。记者韩延鹏组台北报道。台湾特有亚种的保育类动物台湾水鹿，过去因为栖地破坏大量猎捕，族群数量锐减。农委会特生中心比对20年来资料，发现水鹿的野生族群有从中海拔逐渐朝低海拔地带来扩张，令人振奋。画面右上方可见一只动物悠闲停留，偶尔低头吃草。这是特生中心中海拔试验站的监视器拍下的。隔天，工作人员发现周遭有蹄印排遗，李树、山樱花、野苹果等植栽的嫩叶也被啃食，确认就是台湾水鹿。水鹿的现身也呼应了近几年来样区内自动相机更频繁拍到水鹿的趋势。不管是出现的这一些数量，还有它出现的频度，都慢慢的增加。这会让我们觉得蛮高兴的。你野保法就实施了之后，它的族群数量有逐渐恢复稳定的趋向。试验站位于高雄藤枝地区，20多年前开始设置自动相机，长期监测生态。初期只在海拔1800公尺以上发现台湾水鹿，近年来更常在1600公尺以下看到，显示中海拔族群有往低海拔扩散的现象。目前族群逐渐恢复，虽然可喜，但在登山活动兴起后，其实也增加了人与动物间的接触与风险。那当跟人类的距离太近的时候，那水鹿其实体型很大，人是完全没有办法徒手去格挡它的一些冲撞，保持距离才有尊重。
台湾水鹿是台湾特有亚种保育类，原生最大型的草食动物，早年遍布全台，分布在海拔3000公尺以上，却因为栖地破坏、人为猎捕，数量锐减，只局限在2000公尺以上的山区。数十年来，重视保育有了转机。特生中心提醒，接下来人跟动物的冲突可能衍生的意外事故，都是需要进一步思考的重要课题。记者林俊美、陈昌维台北报道。亚洲生技大展登场，这也是新冠疫情解封之后的第一次展会，规模为历年之最，成为全球3大生技展览之一。其中最受瞩目的还是台湾的生技产业、智慧医疗以及创新疗法。只要骑这个单车训练台，并带上心率带，就可以透过蓝牙传输，将距离、卡路里、心率等健康数据登录在电脑，精准记录运动成效，及时了解体适能变化。这套最新智慧环状运动管理系统，去年还曾经荣获台湾创新博览会的最高殊荣铂金奖。这个心率变化，你就可以有效知道说你运动现在在哪个运动的强度，然后这个强度是不是适合你自己个人，然后或是你这个运动过程中有没有达到你的危险值，那这个危险，那我们就可以适时的去做一些运动的计划的调整。另外，肺癌已经连续43年位居国人10大癌症之首，去年共有1万多人死于肺癌，因此早期筛检格外重要。现在利用这套人工智慧多模影像精准健康平台，病人只要拍摄一次低剂量胸腔电脑断层扫描，透过人工智慧运算以及 AI 模型的帮助，就可以揪出肺癌以及冠状动脉钙化等2种疾病。心肺一起筛检，准确率达90%，而且判读时间只要2分钟。病人在肺的疾病之外呢，其实在心脏的这些早期的心血管疾病都有一些征兆。那我们也希望在病人在没有增加他的剂量的情况之下呢，能提早发现他心脏的一些变化，来做一些预防。2023年亚洲生技大展27号在台北登场。随着新冠疫情解封，今年共有19个参展国家、800个指标性大厂，使用2000个摊位，不仅成为亚洲最大规模生技展览，更跻身成为全球前3大生技展会。今年聚焦在智慧医疗与创新疗法，充分展现台湾生技产业的特色与成果。记者赖淑明、张国良台报道。养鸡产业存在着一个人道的问题，因为公鸡不会下蛋，肉也不好吃，没有经济价值，因此一孵化就会直接被电死、闷死，甚至活生生搅碎。为了解决全球每年屠杀70亿只雄性雏鸡的问题，以色列科学家就透过基因编辑，让蛋孵化出来全部都是母鸡。小鸡破壳而出，原本是生命的喜悦，但在孵化场里，雄性的雏鸡因为没有经济价值，确认性别之后就会直接被扑杀，生命只有短短1天。以色列科学家现在找到了解决方法，他们对母鸡进行基因编辑，生下的蛋都带有特殊基因段，只要透过蓝光照射诱发，就能使雄性的胚胎停止发育，让孵化出来的全是母鸡。The males stop developing very early upon induction, meaning that they are not fully developed to a chicken. They don't hatch. The system is being activated by light. Then all the males stop developing, and they can remove them very early. From the hatchery. 研究人员表示，这种基因编辑过的新品种母鸡跟养鸡业目前使用的蛋鸡完全相同，生下来的蛋也完全相同。业者只需在原本孵化场加入蓝光照射，就可以启动机制，让雄性胚胎停止孵化，无需等到小鸡破壳而出，再花时间人力去分辨性别，也不必再对公的小鸡使用淹死、电死、2氧化碳窒息而死以及活生生搅碎这一类极不人道的扑杀手法。至于停止发育的雄性胚胎鸡蛋，还能做成动物饲料。We are bringing a solution, a viable solution, to end this practice. If we start full force, we can see it in 2 years in the market. 因为公鸡不下蛋，肉不好吃，全球每年有70亿公的小鸡一孵化就得送死，长期受到动物权利人士谴责。德国、法国、意大利等欧洲国家已经陆续禁止这样的做法。科学家希望这种基因技术能推动产业改革，加速去除全球大规模宰杀雄性小鸡的争议做法。公日新闻是慧中编译。
持续来帮您整理今天停班停课的资讯，因为杜苏芮的强阵风已经达到停班停课标准的有嘉义县市、台南、高雄以及屏东县，都在今天清晨紧急宣布停课1天。刚刚花莲的卓溪乡卓清村以及云林县的麦寮乡、台西乡、口湖村也宣布停班停课1天。那么今天持续来关心到的是今天各地详细的天气预报资料。今天空气如何？来看空气品质指标。感谢您收看这集的《公视早安新闻》，我是郑威仁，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